JD 自六月推出个人专辑后，积极在世界各地展开巡演。24日，趁空在佛罗里达州度假，有人晒出他光裸着上身驾船的出游照，他不时对镜头比威。不过 JD 自从回归后，身材就一直被指过瘦，尤其是他多次在演唱会上被拍到肋骨突出，不健康的体态令大批粉丝表示担心，过瘦的身材再度成为讨论焦点，希望他可以吃胖一点。JD 被晒出的影片中，他与友人乘着快艇徜徉在大海，戴着颜色鲜艳的帽子，不时对镜头比威，一行人还带着屁股形状的充气枕出游。